上周菊红色火球，浓浓黑烟不断窜出，临近码头的路上一片灰蒙蒙，汽车过去根本看不到路。东流线接驳船全新的蓝白二号，趁着连假拼载运量，游客前脚刚下船，下一秒起火燃烧，工作人员拿灭火机灭火，一个不够，再来一个，疑似排气管阻塞，造成火烧船下的游客居民全都跑出来围观。今天真是意想不到的多人，就刚骑摩托车过来。 上面全部都是车子，小琉球景点挤爆，机车一台贴一台，完全没空位。阳光沙滩比基尼，人多到像下水饺，接着再往南开，游客出笼挤爆，国境之南。 超火辣比基尼辣妹展现胸前好身材，脱下口罩玩玩水，想来后壁股大吃海鲜，路边车子停了好几公尺远，一个车位也没有。餐厅每间客满，店门外也挤满人，内用至少先等40分钟。三天连假肯定到哪都是人，知名五星饭店全客满，肯定大街周边民宿也被订光光。甚至连假最后一天，订房率还有50%。预估3天将会有70000人次挤爆垦丁，前朝代人潮业者早已摩拳擦掌迎接游客涌入。记者张春华、林荣平的报道。